好，谢谢主席，麻烦主席先邀请王部长。好，没有请王部长。哎，谢院好。哎，部长，在进入主题之前，我先想一下哈，今天有一台立荣航空 B79091 的哈，今天从松山飞往南竿，那在抵达南竿的时候呢，它降落的时候就爆胎了哈，后来就又重新起飞，最后就回到了这个松山机场。那现在松山机场是关闭的状态，那我请教一下部长，对这件事情跟局长有没有掌握？是有，那个局长来说明，来简单说明就好。是报员，我们虽然在会上，但是有掌握这个状况。嗯，那它没有降落，它是重飞。嗯，重飞的时候右边主轮三四轮撞到，嗯，所以有受损。受损以后，因为南竿机场跑道比较短，我们就让它回到松山来飞。好，那现在这样子，11:08降落。好，因为上面总共加上机组人员，这样有74名嘛，哈，目前都没有任何的状况，然后也出动了相关的这些消防车等等的去救灾。那整体会影响到的航班，因为目前有一些即将要降落的航班影响到了，那有多少的航班被影响？那预计会影响多少时间？那松山机场预计何时会继续的恢复运作？哎，报委员，他11:08下来，那我们消防队早就在旁边等，嗯，所以空中其他的飞机跟地面的都只能先暂停。所以现在你有没有掌握到应该要降落的航班有影响到多少？是，现在还不清楚。降落以后是在跑道上，那就要去。因为现在我们有日航，还有包括华信的，以及从印度要回来的这些的航班，目前都还没有降落，所以这些讯息有没有掌握到呢？目前空中的先转降到桃园，嗯，那起飞的可能要等跑到清晚，确定没有障碍物再起飞。那所以是不是本来是预计是下午1点可以恢复运作，还是如期吗？报告委员，道长。他刚才那一架日航班机上面有29位有印度旅游史的旅客，那现在已经安排在我们的隔离候机室进行疫调。嗯，等一下也安排好了，会有2部防疫游览车直接送到集中检疫所。嗯，好，那除了这个日航的之外，还有其他的吗？华信航空的，这样好了。等一下，主席可能会有他发布的 Norton 是到1点关闭到1点。所以会如期开放，我们尽快来清除飞机。好，那个上面也要确认没有障碍物才可以。了解，这样待会主席可能会有稍微一个休息时间，我希望你们就这样的一个讯息呢，尽快的对外界说明，特别是现在我们正在防疫期间哈，所有包括家属等等的要降落，他们心里面会比较有个底，好吗？好，谢谢哈。那我就进入到今天的主席部长，你还记得您上任的时候在这里的时候，我跟您说过您遇到的最大的困难跟挑战是什么吗？我说因为你没有蜜月期啊，因为你是从次长升上来的，当你升上来的时候，先前因为台铁的案子还没有解决，很多人认为说你有相对的责任，哦，但是你上来之后呢，现在马上又碰到了诺富特的这个状况，你本身又身兼了我们华航发展基金会的董事长，所以刚刚有一些的询答当中呢，我觉得部长你没有很多事情你并没有掌握得非常的清楚，所以对于华航开发其实也是打脸你部长啊，所以我觉得部长你现在真的是你的螺丝要拴得非常的紧的。我在这里我先请这个石次长先上台一下。好，我们要请石次长。次长，从您这次的这个报告当中，我必须要讲哈，非常的失望，因为我觉得你避重就轻，你只是把所有防疫的规范把它复制过来做一个报告而已，对于诺富特事件防疫中心的责任，还有我们实际应该要检讨的都没有讲得非常的清楚，你只有提到说我们会去做辅导，所以整个诺富特现在爆发了一个大规模的感染，我觉得指挥中心它要负很大的责任，不是说你定出指引之后就是地方政府的责任了。我先提到刚才有委员提到防疫饭店我们可以接受分层管理这件事情，洪孟凯委员有说六都一开始是反对的，那么次长你的回答是说因为这个经过专家学者大家一致讨论的结果，好，那我要请教一下到底这个决策谁是大家，不是说叫大家一起出来分担责任就算了，部长就没有责任啊，哦，我要讲的是说我现在并没有要追究说这个决策是对还是错，我不是要找战犯，我要问的是不是用这种态度来答询，你现在诺富特发生这样的事情，我只问我们现在这个分层管理我们要不要重新去检讨，还是认为说我们这个管理规范根本一点错都没有，只是我们地方政府没有落实而已。来，次长。
这个在这个诺富特事件之后呢，已经有再开过一次检讨，嗯，啊，那么有对于这个分栋分层呢，大家有在讨论过，但是因为考量到各县市的资源不同。好，当然六都它的资源比较多没有问题，但是有一些县市是比较困难的，所以为了要能够让这个防疫的量能够维持，所以还是会维持有分层的概念，但是呢要落实，所以要因县市的条件不同去做调整。 对， 对， 对，好，谢谢。那次长您请回，我再来要请教一下我们民航局哈。民航局这边您的说法是说，其实一开始并不是很清楚诺富特饭店它有把一馆的部分也做我们宿舍使用，一直到三月份的时候我们得知里面有一些混住的状况，所以您也发文给了饭店，请他们呢就是要遵守相关的规定，而且要评估是不是要一馆来作为防疫的旅舍，是不是这样？是。好，那我请教一下，诺富特饭店是不是民航局一开始就指定的饭店？是不是民航局指定的？外籍组员，外籍组员，因为原来是可以让他们到各个地方住，但是为了怕，是吗？好，我问嘛，所以是诺富特，我当然知道诺富特是不是民航局一开始指定的防疫饭店？是，是吗？哈，那你们一开始知道这诺富特有两个馆吗？一开始他申请的时候回函是，你们知不知道他有两个馆吗？知道，但是没有区分一二馆。我知道嘛，所以你们是怎么指定的嘛？你现在说，因为你不知道它有一馆跟二馆，因为你们知道它本身有作为防疫这个说法来作为开脱，我不能接受啊！因为你们去指定防疫饭店的时候，你本身就应该，你不是在纸上点兵点将，随便点一个做防疫饭店呐、啊？你们要稽查，你们要去现场看，要作为一个防疫检疫的处所，你们基本上你们民航局也要有相对的责任，不是说这样就不是说丢给华航就可以的。所以到现在讲起来哈，我觉得民航局从一开始的指定饭店开始，到后来三月份已经知道有混住的状况了，我觉得都还是很便宜行事。你们都只有用公文去监督而已，没有积极的做法。到现在我们要问一个，到底一馆它七八楼层可以作为宿舍，到底是谁决定的？问不出来。应该说他如果不是防疫旅馆他就不能住，因为华航没有宿舍。现在问嘛，好，那是谁决定可以住宿舍的？这个应该就是华航要清楚他住的地方是不是防疫旅馆，所以是华航决定，规定是不是只能住防疫旅馆。我当然知道规定是这样嘛，你们没有人去稽查，没有人落实嘛。那个主席先抱歉，我可不可以请一下桃园市是不是有副局长有来？我们请桃园市卫生局副局长，时间暂停一下。好，好，谢谢主席。我请教一下，今年二月份的时候，有民众就检举了诺富特一馆的问题。诺富特的说法是说，他有向桃园市政府告知要开放一馆的楼层作为简易的用途，然后一开始的答复是可以的。这个讯息正不正确？这个部分我们请，这个是不正确。那我详细我请，所以管理局来。桃园市政就是诺富特饭店从来没有向桃园市政府要申请一馆来作为防疫的用途，是吗？是的。好，那所以诺富特的讲法是错误的，对吧？好，因为诺富特现在今天没有诺富特的人来，我想他今天要扛最多的责任了。那我要再请华航的代表，我要问一下华航有没有接到诺富特的反应，说我们二馆的房间数是不足的。华航这边不晓得，所以诺富特并没有跟华航表达说他的这个二馆他的防疫房间是不足的。对对。好好，现在这个问题就很大了，部长。就是说，现在很明显的有人不愿意担责任，也有很明显的在说谎。因为现在的讯息非常的混乱，包括诺富特这边看起来他今天没有来，大家现在把责任都丢给他。我觉得，如果本身民航局就是如果饭店本身有告知到饭店不足的问题，就算是民航局我们有要求说机组的人员全部都要回到二馆的话，但是目前如果房间的分配数不，就是你的房间数就不够，到底有没有人去思考到房间数不够的问题，或者是我们现在的房间数其实是足够的，所以诺富特其实是在说谎的。对，我想这个部分的确说法不大一样了。那我是觉得
最重要说这一次在弄，大大还是在一管的问题啊，从二管跑到就是很多跑到一管的做防疫宿舍这一块，我想这一部分现在整个都在厘清中。那目前他们给我的答案是在 NOTE 这边并没有把这个防疫旅馆这件事情，尤其民航局三月要求说这个有误，要赶快做成防疫旅馆，但是他没有再去积极去申请了。部长，我觉得哈，你们这个四方会议哈，那个讯息以后全部都要公开啊，大家要公开对质，你知道吗？现在每个讲的都不一样啊。而且看起来现在是华航跟民航局要扛起最大的责任，疫情这个指挥中心跟交通部好像都没有责任一样，不是说开罚就了事的，所以到现在为止大家都还在避重就轻，不愿意把这整个事情的症结点说清楚。我觉得不是开罚华航就没事了，开罚诺富特就没事了，毕竟诺富特是华航100%持股的。今天这个防疫的漏洞就是因为政府大意所造成的，我觉得指挥中心到交通部都没有尽到督导的责任，全部都要去好好的反省跟思考。所以在这里我要请教这个部长，最后就是针对这事情你觉得应该要如何来善后？我想在整个在厘清，那事实上在指挥中心刚才谈到在四方会议里面已经做成说裁罚嘛，主要是在华航跟诺富特饭店。那当然里面刚才委员所提到是不是有监督不周这个部分，我想这一部分我们会来了解一下，就在这过程我们现在看到是一个结果嘛，监督肯定是不周的，你们也便宜行事太过大意了。再来，我希望政府不要互相的官官相护，最后把这个责任只是推给了诺富特饭店，用开罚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就想解决这个事情。我觉得你必须要给社会一个交代，不是让诺富特跟华航扛起最后责任。OK， 好，好，谢谢。我们来好，谢谢许淑华委员。